这么多年在看猫和老鼠，还是会被这个小表情包太妃萌到。刚出场被送到叔叔杰瑞家时，小小一只窝在核桃壳里，张着嘴就是要吃的。谁能想到他的梦想是成为一个厉害的骑士啊？跟在叔叔屁股后面学剑，总是把剑尖戳到叔叔的皮燕子里，想偷袭别人却把叔叔拍扁了，还往自己的纸尿裤里塞炮仗。别看他平时总是坑死叔叔不偿命，但叔叔真正遇到危险时，他也会立马冲上去为叔叔冲锋陷阵。遇到抓捕时，他抱着杰瑞跑得比谁都快，哪怕因为实力太差被断定无法成为骑士，他还是鼓起勇气与之抗衡，一剑削掉了汤姆的尾巴。被叔叔授予战袍时，穿着尿布的鼠宝宝骄傲地把肚子挺得高高的。我们小太妃以后一定可以成为最厉害的骑士鼠。